大家好，2024台中工具机展刚刚结束，没来得及到现场的朋友们别担心，跟着影片一起回顾这场盛会吧。这次展会，和宝机械带来了全系列的旋转定位平台，从4轴、5轴分度盘到沉水型数控平台，应有尽有。展会的每一天，我们和业界的伙伴探讨技术需求与应用案例，为未来合作打下基础。如果您对我们的产品感兴趣，或是想进一步了解旋转定位平台在各产业中的应用方式，欢迎联系和宝机械，一起探索精密制造的无限可能。最后，感谢所有参与展会的朋友。和宝机械将会于2025年台北全球指标智慧制造技工具机展与大家再次相见，敬请期待。